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今天来整理这个秋葵，那个杂草长得蛮旺的，而且又碰到下雨天，长得更快，那个秋葵都被它盖住了啦，造成这个叶子黄。这个注意管理啦，所以说才长这么多草啊，本来这个会长的长势会更好啊，所以说今天就赶快处理掉啊，然后下回，然后接着后面，它这个就很快再就旺起来了啦。像这个啊，最怕就是这种草，这个啊，锄头没办法锄，像这个哦，你要挖下去，连根拉起来，这种最怕这种锄不掉，所以说一定要挖下去，啊，小心根把它挖掉。哦，这样子，这个最恐怖就是这个，然后土再盖起来就好了。这个啊，一般我是挖两边啦，距离不要这个根部太近就好了。啊，这个啊，有人说你这样挖，哎呦太深，不会啦，怎么会太深？你两边这样挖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根还真有那么表层吗？这个你撒下去，它的根部那你有哪里有肥料？不要说远的太离谱就好了，在这附近没多，它根部你哪里有肥料，它就往哪边爬啦。啊，然后下雨它也会渗进去呀、啊，所以说肥料你不怕，你不要说过分深就好。为这个挖开哦，你这样子啊，对不对？它成长，它雨水哪里它也会找自己找哪边有肥料饲料可以吃的道理一样啊，你哪边有肥料，这附近它一样是爬得到，嗯。他也会，你不要插太远就好，他也会去找吃的啊，难道不会？那根爬得到，他哪边就自动去想去吸回，那边就往下扎的啊。啊，如果你那个一般肥料我们撒在上面是不好啦，因为什么知道吗？当你肥料在上面，除非它渗进去啊，啊你叫它怎么吸上面？